服役时间最长久的机载武器机炮。武装直升机被称为树梢杀手，在中低空对于地面装甲车辆、火力点、步兵单位等地面火力有着强大的攻击能力。现代武装直升机的武器装备一般都是以反坦克导弹、火控雷达等为主。在多种高科技武器发展的今天，在武装直升机上却一直有一种武器全程陪伴着空中战争，那就是机炮。按照国际惯例，弹药口径超过20毫米的深管射击武器被称为炮，机炮也就是使用20毫米口径以上的弹药武器。到目前为止，机炮的口径在20到105毫米不等。不过口径大，也就是机炮的重量与后坐力更大。目前使用较多的还是20毫米到30毫米之间。机炮对于武装直升机来说，无论是近身格斗还是对地攻击，都能满足现代战争的需求。世界上最先使用这种武器的还是法国。1914年，法国在飞机上装备了7.62毫米的步兵武器。之后，随着飞机性能的发展、战术思想以及空战需求的变化，机载武器从机枪变成了口径更大的机炮。相对于防空导弹而言，机炮具有成本低廉、容易制造和使用，并且不受电子干扰，在近距离格斗上也具有快速射击的特点。加上体积小、重量轻，便于内置在机身与机翼的内部。而且随着第4代格斗导弹的服役，先进头盔瞄准具与大离轴角发射的格斗导弹组合使用，可以将战斗机的杀伤力提高到1至2倍。尽管如此，机炮依旧是战斗机、攻击机以及武装直升机的有效武器，主要用于距离600米以内的空战，弥补格斗导弹的发射死区。比如，在美国第4代战斗机 F-22 和 F-35 都没有取消机炮。作为应急的防身武器，飞行员对航炮还是有一定心理依赖。同时，航炮还是对付低空飞行的小型飞机和直升机的不二选择。而且在对地攻击、支援和袭击小型水面舰艇时，其作用也不可低估。不过，想要满足以上的使用条件，射速与威力都必不可缺。而机炮的一大特点就是射速，这是在大口径陆军火炮和船舰主炮上无法实现的。一般情况下，陆海军使用的自动式射击中的大口径炮射速都较低，比如美国的 Mk8 型114毫米炮射速为25发每分钟，意大利奥托76毫米炮的射速也不超过120发每分钟。当然，二者射速慢在一定程度上是因为口径过大，但即便是与陆海军所用的口径相同的机炮相比，机炮的射速也是二者望之而不可及的。比如美军声名最大的20毫米 M61A1 火神机炮，射速最高可达6000发每分钟，而装在军舰上的密集阵使用的炮身和激发结构基本与火神相同，但射速却只有3000发每分钟。而火神 M16A1 最大的特点就是6根炮管由甲板紧固在一起，并装在炮尾转子的前端。在使用时，炮管在外部动力的带动下转动，6根炮管每旋转1周就可以完成炮弹的进弹、上膛、发射、抛壳等动作。所使用的炮弹也是标准的20毫米口径电发火炮弹，炮弹重250克，弹丸重100克。弹药的种类包括穿甲弹、燃烧弹、连夜光弹等，射程可达3000米。作战时的射速一般可以控制在4000至7200发之间。就射速方面，火神机炮远远超过其他国家装备的单管或者双管机炮。在威力上，机炮也能满足反坦克的需求，特别是在武装直升机诞生之后，机炮就成为其重要的武器。目前为武装直升机研发的航空机炮主要有2类，一是活动机芯单管30毫米炮，二是采用链条传动的链式30毫米机炮。活动机芯的典型无疑是虎式直升机装备的吉亚特 M781 机炮30毫米机炮，采用转轮式系统，电子激发，全炮重65公斤，射速720发每分钟，枪口初速每秒1025米。其采用了7个弹膛，并改进电子控制装置，可以电动控制机炮的射速，采用无链供弹，有较高的可靠性。为了配合机炮的安装，虎式直升机机鼻下方炮位处有着内销的外形，可减少机手的截面积，降低空气阻力。
虎式武装直升机的机炮系统是全球第一种专为直升机空战设计的机炮系统。虽然机炮很早就被安装在武装直升机上，但其射击精准度在以往不足以用于射击以高速度移动的空中目标。毕竟武装直升机并不是良好的稳定发射平台，即便能以传感器控制机炮瞄准，也无法克服旋翼震动带来的问题。于是法国便将现代装甲车精密炮身稳定的概念直接运用在直升机上，研发出全球第一种专门为空战设计的直升机机炮射控系统。链式机炮的典范就是我们熟悉的 AH-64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链式机炮最早是美国为了适应直升机机炮射速要求不高的特点，在1972年初开始研制，其成果就是阿帕奇武装直升机上使用的 M230E1。作为机械化武器，链式机炮的外部动力通过链条带动火炮的各个活动部件运动，以完成射击循环的各个动作。M230E1机炮全重55.8公斤，进弹结构由2个4齿链轮和一个装弹传送装置组成。M230E1机炮的供弹链沿一个近似垂直的框架布置，由一个6.5马力的发动机带动弹链供弹，消除了传统的燃气驱动武器所产生的冲击载荷。M230E1机炮采用的铝制弹壳，其重量只有相同口径黄铜弹壳的一半，所以阿帕奇武装直升机上能携带1200发炮弹，其中有1100发在机身下的弹舱中，还有90发则在供弹链上。作为一款性能先进的机炮， M230E1可以发射几乎所有北约标准的30毫米口径弹药，最常使用的还是 M789型高爆破甲杀伤双用炮弹。该型炮弹能够杀伤地面人员，并能击穿至少50毫米的钢板装甲，对地面装备的摧毁能力非常强。在测试中， M789型炮弹在2500米的距离上可以击穿50毫米军制装甲，破片杀伤半径为4米。所在沙漠风暴战役中，阿帕奇仅用机炮就能击毁伊拉克 T55坦克，也就不足为奇了。当然，说到阿帕奇，就不得不说俄罗斯的米28浩劫武装直升机。米28装备的是 2A42 30毫米机炮，它是由 BMP-2 步兵战车的机炮改装而成，其长度大约为3米，重量115公斤，炮管长度为 2.4米。该炮采用的是导气式原理，炮栓回旋闭锁方式。该炮身管较长，自动炮箱较小，有利于火炮的安置，并可以大幅仰角角度进行射击。为了减轻后坐力，机炮的炮口装有双式炮口制退器，这也是 2A42 机炮非常明显的标志。在射击时排出的烟雾较大。在供弹方式上，则是由2条金属弹链供弹，弹链上装有不同的弹种，借助一个开关将弹链连续送进火炮。炮弹弹链输入弹膛后，空药筒再沿身管向前抛出。值得一提的是，该机炮还有自动停射装置，当一条弹链上的最后一发子弹入膛时，火炮自动机就会停止工作。当使用者换成另一条弹链后，只需按下发射按钮，并不需要重新装填，就可以连续射击。2A42 自动炮有2种全自动射击的射速，较低的为200至300发每分钟，较高的则可以达到550至800发每分钟。枪口初速为900至1000米每秒，其继承了俄罗斯武器火力较大的特点，可以发射高爆燃烧弹、脱壳穿甲弹以及穿甲夜光弹等等。与美国阿帕奇使用的 M230E1机炮相比，其火力要更强。在攻击轻型装甲车等地面装甲目标的时候，有效射程为1500米，而攻击地面的软目标时，有效射程便达到了2500米。在攻击空中目标方面，则是在亚音速以下，可以攻击在高达2000米的低海拔目标，以及倾斜距离2500米的飞行目标。以上介绍的机炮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能够全方位射击或者具备较大射界。在使用初期，机炮这种活动射击装置也被称为炮塔，基本上都是由战略轰炸机使用，其需要深入敌军腹地进行战术或者战略轰炸，而拦截轰炸机的战斗机往往从各个角度攻击，这也就需要轰炸机的自卫火力是全方位的。所以轰炸机也曾经是安装炮塔最多的一类飞行器，只是随着防空导弹的发射，战略轰炸机的突防方式也发生了改变，从之前的高空突防改为了低空突防，同时加上隐性轰炸机的出现，
基本上已经不需要依靠机炮进行自卫，自然也不再使用炮塔。这种情况直到武装直升机异军突起，火炮才重新复兴，成为武装直升机对空作战和对地攻击的主要武器之一。目前大多数的武装直升机下方安装具有较大射界的炮塔，保证机炮在武装直升机在末掉头或者稍微掉头的情况下实现全方位射击。武装直升机上的活动机炮比红外制导的空导弹更加灵活，也比反坦克导弹具有一定的优势。武装直升机在规避地面的攻击中，反坦克导弹和火箭弹就无法发射，但具有相当射界的火箭弹则没有这个顾忌，完全可以将机炮对准目标，在躲避攻击的同时给予反击，利用持续的火力来压制对方。比如我们之前提到的阿帕奇与米28武装直升机都具备了相当大的射界，其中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射界为水平方向左右各110度，垂直方向为向上10度，向下60度，而米28所使用的旋转机炮水平活动范围为左右各110度，俯角为45度，仰角为13度，这也基本上是所有机炮的优点。当然，随着武器系统的发展，机炮也面临着更新换代的需求，也就是新概念的机炮，比如液体炮、气体炮，甚至电磁炮与粒子束炮。传统的机炮是以火药为动力，燃烧生成的高压气体推动炮膛内的弹丸，沿炮管向前运动，获得朝向目标所需要的方向和初速。问题是火药气体能赋予弹丸的初速有限，理论上这个极限值为2969米每秒。于是，一些国家就开始探索以电磁力能源发射弹丸的电磁炮和基于数能技术的各种数能炮等机炮。激光武器杀伤目标时发出的能量是沿着一定方向的，而不是像炮弹那样能量向四面八方传播。所以它最突出的点就是零飞行时间，可以顷刻间就摧毁目标。在这方面，美国是那个先行者。在20世纪60年代中期，美国空军就已经开始着手进行激光武器搭载于飞机上的试验，也就是 ALL。之后，美国更是将机载激光武器的研究成果用于机载激光武器系统。ABL 的原型机 YAL-1A 是由波音747-400F 大型货机改装而成，投资高达1亿8000多万美元，安装了被动红外搜索、阳点高能化学激光器以及激光发射炮塔等6个模块，其功率足以在460公里的距离上摧毁助推段弹道导弹。在测试中，美国空军曾利用 YAL-1A 击毁了一枚模拟洲际弹道导弹的靶弹。也许在不久之后，那些只能在科幻小说里看到的新概念武器也能出现在现实中。对此，各位是怎么认为的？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我们下期见。